说是我见过学这些专业运动项目最快的人，真的现学现上，还越玩越精。这当然原话不是我，来自于探索先进国际团队的成员，你的唠嗑博主采访系列二来啦。因为纪录片当中王一博的绳索攀树啊、溪降啊、雪山野攀、高山滑雪等等，每集都会出现高强度的专业运动项目。我作为一个运动废材，真的很好奇，王一博是有提前训练和准备过吗？还是现场直接学直接上的？人家很明确跟我说 ，yes， 高情商版本，他真的超有天赋，并且是真的享受第一次学习和实践学习的感觉。低情商版本，他之前哪有时间学这些啊，都是在现场跟着老师学完就直接上的，就人家也觉得他胆子很大。当然有几个项目他是有一点点运动基础的，但专业户外这一块都是第一次。刚开拍的时候第一次攀树，难度系数有点大，一上来就是18米的树。提前问过他 OK 吗，他说天天向上他爬过，然后就开启了放手模式。他是真的想要自己挑战完所有的项目，虽然有点新手感，毕竟每个项目也都没有那么多时间准备，但很神奇的是没人相信他搞不定。因为全程记录嘛，其实有拍到一些学习花絮，但整个雨林的环境就是很限制的。他们学习的时候也是大家休整的时候，毕竟不是都王一博和老雪老师被蚂蟥咬了，摄影师啥的全员都被咬了，包括中暑啥的也是全员中暑，所以时间紧，大家都会在趁王一博他们学习的时候会休整，因而也会容易有摄影师或者安全员的路径，一旦路径那些画面基本上就是废片了。因为这是人家探索频道的风格，他们很偏爱这种上帝视角、不入境、不干预、不掺和的拍摄风格。关于雨林的那条河，我真的是问了两次，他们是真的游了4-5个小时嘛，人家说 yes， 就是因为目的地他们其实是有一个指定的地方的，但是没有想到王一博的那个充气袋会漏气，但是他还是坚持游到了地图点。关于他的行李，你们就会看得出来，从新手的都带吧，到后面就是一次比一次精明。后面还聊了很多，包括一些像沙漠片啊、洞穴片里面很有趣，他们觉得很好笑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会觉得，王一博真的很好玩，很有幽默感，然后也挺有喜剧效果的，就是他这个人本身就很有喜剧效果。但那些梗他是需要后面播出以后相呼应的时候可以回头聊。关于这个幕后系列呢，就昨天播出之后也会有一些反馈啊，但是我还是会对自己说过的话负责的，至少都是由我信息渠道凭证的，不是我自己瞎说的。我觉得我分享内容都是我觉得还是可以说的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那有机会我们下集再聊。